今天来介绍 Dreddle 的 Revenge。之前影片有讲过这首歌的风格有 rock 和 dancehall， 如果这首歌只有 rock 风格，那我就不会拿来讲。特别的是它从摇滚转到 dancehall， 而且不违和，这就大胆了。在 K-pop 里我还没有听过有人这样做，因为两种风格其实差很多。那什么是 dancehall 呢？广义来说， dancehall 就是蹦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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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那为什么这首歌可以这么顺的转换风格呢？因为这两段都使用了同一个元素，就是电吉他。这两段的电吉他都是主旋律的角色，鼓的音色也挑的差不多，所以听起来就不会觉得奇怪，只是会觉得哎，风格好像变了，厉害了 Dreddle 的编曲。 OK， 喜欢我这系列的影片呢，记得帮我按赞分享出去，也别忘记 follow 我哦。